昨日惜昨日，昨日何其好。昨日过去了，今日徒懊恼。世人但知悔昨日，不觉今日又过了。水去日日流，花落日日少。成事立业在今日，莫待明朝毁今朝。黄豆腐，黄豆腐，豆腐的来这边。哎，来了，你看，这是刚刚做好的豆腐。高高的，哎呦，这也太少了，比以前好像足足少了二两呢。已经不少了，现在都一天一个价。哎，你再给加一点，那这长得太快了，就这一块，切小点，切小点。那就这一块，哎呀，就这一小块，你也别计较了，天天在你这里换呢。哎，拿得吧，今天都是快到了。黄豆腐了，饭好了，你俩快点。妈，吃饭。哎，多吃点豆腐，有营养。好吃。妈，都吃好了。凤梅，时间不早了，该上班了。嗯，好。我和建国上班去了啊，放心走吧，家里有我呢。妈，上班去了啊。啊。嗯，对了，小姐，虽说今天是星期天，在家呀好好待着，别出去瞎捣蛋，听见没？听见了。好好吃饭啊。嗯。啊，妈，再见。再见。再见。奶奶，我吃好了。这孩子啥时候都是慌慌张张的，没个稳当劲儿。昨天怎么还没来呀？那谁知道，
兴许是被他爸关在家里了呗。哎呀妈呀，这个死货！咦，来了。昨天你怎么才来呀？等你半天了。我是好不容易才跑出来的，而且你们又不知道情况，那你们说了也是白搭。别贫了，走吧。去哪儿？上山。这一次我们就认真比试一下，看看谁到底才是新时代的李小龙。啊！那等一下可不许哭鼻子哟，谁掉眼泪谁是孙子。行，那我就来做公证人。走走。你跳的真好，没办法，像他有一个教舞蹈的妈妈呢，乐器就好了，长大可以当一个舞蹈家。我呢，什么也不会。哎，你们怎么啦？乐器姐，你跳的真好。你们也可以呀，来，我教你们。好像是昨天他们，走，我们去找他们。嗯。哟！我的剑名为清风剑，长一米二，宽一直。我的剑名圣灵剑，长一米二，宽一直。我宣布，比试开始。哟！哈！哟！哟！哈！哟！哎！哟！啊！轻点！你们在干什么？糟了，是叶琪。你怕他干什么？你不知道叶琪是个大嘴巴，他要是教你没事儿，告诉昨天他爸，昨天回家一定屁股开花。你们这是怎么了？哎，没事儿，我们还好。你们确定？嗯，当然确定。天色不早了，我们先回去啦。怎么了？还能怎么？这三个山炮天天自比李小龙，可是他们却不知道李小龙是玩双截棍的。快点吧，电影都开始。看电影，快！快看！你好，哎，来了啊！哥，都来了，大奶。你来看看啊。嗯，你看昨天在看什么？哦，你俩一块来的。哎，你们看那个人，那穿的好奇怪啊。对呀。你干嘛？你干什么呀？你怎么这么奇怪？对呀。什么还带着？你走吧。你们看。嗯，走，我们跟上去看看。走，昨天，快，坐塔，知道。别跑远了。昨天，你等等我们。寄生平原的地道战就是一个光辉的范例。既然你们不听劝，那就按老规矩办，摆场子。行，我们接着，明天下午两点我们恭候。走走瞧。走。今天中午我们去哪玩啊？操场吗？嗯。到了学校，好好的学，听老师的话，别整天调皮捣蛋的。嗯。来，今天给你五分钱，省着点花啊。嗯。去吧。拜拜。数学作业就应用题还有计算。昨天。
这是怎么了？这家伙在学校最害怕的就是你，叶琪姐了。这家伙也就这点出息。我先去教室了。行，放学在校门口等我们。嗯。我们也快点走吧，快上课了。好，走吧，走，走吧，走吧。是我的吧？哎，你看，什么？他们这是在干什么呀？我怎么知道？这有什么值得高兴的？有什么好奇怪的？你先松开，我再跟你说。你说吧。左天，学了天儿，嗯，这孩子总是慌慌忙忙的，没个稳当劲儿。放进来，瞅你这脚脏的呀，洗下来都能上二亩地了。哎呀，我说妈，以后啊，你别老这么惯着他，他都这么大了，以后啊，让他自己洗脚就行了。他什么惯不惯的？你小时候我不也这么伺候你吗？哎呀，妈，这哪跟哪儿啊这？一码归一码，你别老这么护着他。都记清楚了？啊，你看，记得清清楚楚的，错不了。这快过节了，也不知道工资什么时候能结。啊，过两天，我找包工头去问一下。行，累了一天了，早点扶妈休息吧。嗯，妈，扶你休息吧。啊，好，你们也早点歇着啊。好。Woo!
建国，吃饭了啊！哎，吃饭了，快来。啊。今天蒸的包子。啊。哟，粥啊。嗯。妈。妈。嗯，妈。嗯，哎，听说老爷承包的工程已经结束了，你去问看看，你的工资什么时候能结？应该差不多了吧？应该差不多可以结了。行，吃完饭我就去问一下。到了你就说，快过年了，孩子年后的学费还没着落，看他怎么说。嗯，我知道了。到那儿多说点好话，别木讷了，像个呆子似的。哎，当着孩子的面说这干什么？赶快吃饭，赶快吃饭。天儿，多吃点菜啊。我不喜欢吃这菜。耶，你这孩子，这菜怎么了？难吃。难吃？哼，吃点。有这吃的不错了。我挑食了都。孩子。妈，吃包子。哦哦好。嗯，花生米。嗯，咸菜多好吃。嗯。行了，妈，我吃好了。嗯。那凤梅，现在就去吧。哎，你等一下，我给你拿包啊。嗯。路上请慢点啊。哎，放心吧，妈，没事儿。哎，这么近。嗯，那我去了，妈。啊啊啊！早去早回啊。啊，行。嗯，吃吧，我去了。慢着点啊。哎。到那多说点好话。哎。嗯。这真美啊。那些花为什么都倒下？咱们给它种起来吧。好啊。哎，小云，你在看什么啊？我看。昨天怎么了？我不知道。左心，你们家离得近，你知道吗？我也不知道。唉，算了，我们不管他吧。来，继续玩吧。继续玩。妈，嗯，这么晚了，你还站在这干啥呢？哎，建国到现在都没回来，我过来瞅瞅，顺便呢也透透风。妈，建国不是小孩子了，兴许等会就回来了。天这么冷，你先去睡觉吧。来，我扶你进屋。哎呀，不用扶，我还没到走不动的时候。慢点啊！啊，回来了，哎，怎么回来这么晚了？哎，别提了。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没什么事儿。全结了？没有，只结了一小部分。一小部分？妈，怎么这么点儿？就这么点儿，还是我下跪求来的。下跪？嗯。他说没钱，我也没办法，也只能这样了。
想想也没啥，就当提前给他拜了个年呗。哎，你说这账不结，这年咋过呀？再加上这明年开学还有小倩的学费。你真跪下了，老刘这人太磕碜了。你也是，你怎么能跪下呢？算了，咱吃点亏有吃点亏吧。他就是看准了你老实，专门欺负你。不行，我找他去。算了算了，你现在去找他有什么用啊？那也不能便宜他。哎，好了，把钱放起来吧，别让妈听见了。没出息！昨天发生什么事了？为什么你最近总是心事重重的？到底什么事啊？我最讨厌男生婆婆妈妈了。其实是这样子的，我爸爸为包工头打工，干了很久很久，应该有很多工钱，可是包工头不承认，你们知道吗？最后我爸爸都下跪了，包工头才给了我爸爸一点儿工钱。哦，原来是这个样子。我实在是听不下去了，咱们不能就这么吃亏。那你想干什么？跟我来。哎，你们干什么去啊？准备好了吗？好了好了。一百，扔。
声源，还找乐器。哎，乐器理想不能丢。还有万恶的青春，我做主。对不？我只是还想忽悠你奶奶给你买吉他，要是让你爸妈知道了怎么办？哪壶不开提哪壶。行了，抓紧时间练习吧。我进这个地方不容易，珍惜这次机会吧。不是小三分乐队吗？还没解散呢。乐队这种事情，那你说了你也不明白。就是，你们也就玩玩这简单的东西。简单，说的轻点。来打两局试一下。谁怕谁？来了，别那么嚣张。接着比。好嘞。让他们尝尝你的厉害。你来呀，加油左天。打得不错。好球。啊，太好了。哇，这都能进。来我了吧，太烂了，太烂了，可以呀、啊、这球，那可不，你们也太弱了，就是，昨天我们走，哎，没意思，太嚣张了，嫂子别那么嚣张。走，我们走。我就不知道，要不走完之后你不知道，然后走了就按你他的路线走了。嗯。就是奶奶，我回来了。三大爷，你也在啊？哎呦，你咋这么晚才回来呢？哦，刚跟朋友出去玩一下。那个，我爸妈他们回来了。哦，他们出去干活，还没回来呢。你赶快回家吧，待会儿让他们碰着啊。你又敢挨训了。哦，哎，三大爷，我先回去了。好，小心电脑上啊。比他一个不争气，越发越难管了。嗯，天儿，最近学习跟得上吗？还行。什么叫还行啊？你可要多努力些，快中考了，你要抓紧时间复习。这还有大半年呢。半年时间很长嘛，一眨眼不就过去了吗？你现在不努力学习啊，将来有你的困吃。哎呀，我知道了。一说这问题你就急，你就不能好好听着呀？每次都是一样的问题，烦不烦啊？你看，你妈说你两句，你就好好听着就是了。这臭毛病跟谁学的呀？啊？都跟你学。还有，这中考期间呢，你不要和左星他们在外边闲逛了，整天学什么破乐队，弹什么音乐。那有用吗？怎么没有用啊？犟嘴，管不了你了是吧？我看你们呐，这干什么都是一分钟的热度。再说了，那玩音乐的当饭吃啊，以后怎么生活啊？哼，我看你们呐，也不是吃这碗饭的料，趁早放弃啊，
免得到时候耽误时间又费钱的。行了，吃饭的时候说什么呢？你们所说的这些呀，他都明白。妈，你就是太宠他了。老天，你们都少说两句行吗？到这里吧，我先回去了。今天这么早？这两天家里管得紧，我也不敢明目张胆出眉头。不过没事，我找机会我就出来。行，拜拜，再见。今天我们也早点回去吧。你的想法跟我没关系，我只在乎我的想法。你不可理喻啊！三哥没听讲吗？哎，你看，那不是隔壁班的混子吗？哎，这下班长麻烦了。那家伙是个狗皮膏药，很难摆脱。许欣彤是我们班的班长，有人找他麻烦就找我们麻烦。班里是男的，跟我走。左天，你没事吧？左天，滚！你别走啊你！没事吧？左天，没事吧？有没有摔到哪？那我们去回教室。走，我带回去。昨天咋了？啥事？班长，别这么笑着看着我，我心里发麻。滚！好嘞。哎，等等。你想干嘛？今天谢了。就这事，小意思。那个，明天是星期天，你有时间吗？你到底想干嘛？约你出去玩，有没有？行，时间点你定，我随意。昨天你真的不去了吗？今天有约，真不过去了。好吧，要不要我们跟着？你们还是快去吧，别耽误我正经事。本公子没空搭理你们。德行，左心，走，跟他划清界限。划吧，划吧。我的好朋友林薇薇，这个傻子就是昨天了。今天我们去哪里玩呀？带你们去个地方吧。好，走吧。别胡说了，我和他们什么事也没有。左心，你信吗？当然不信。你这小子净说实话。就是。那就别怪我们了。左心，上。出了，快扒他裤子！我们来的是不是不是时候啊？你们来了？不是你叫我们来的吗？你们好，我是林薇薇。你好，我叫宋小树。我是左心，久仰大名。你们俩坐吧。那我们开始吧。
分了！你拍我干什么呀？你们真是太过分了！小天儿，你听我解释好不好？解释什么？绝交吧！天儿，干什么呢？没干什么。那你手里拿的什么呀？没什么，我准备洗衣服呢。哦，放那吧，奶奶给你洗。不用了，我还自己洗吧。老师叫我们自己的事情自己做。哦，长大了。走天，你们干嘛呀？快跟我们走。你们干什么去？等会儿就回来。昨天你要一定要吸取教训，这件事情太麻烦了。哦，怎么回事啊？不是，你们别以为这件事就这样算了。虽然赔了一些医药费，但是人家对这件事不依不饶，这件事给学校造成了严重的影响。老师，实在对不起，给你们添麻烦了。学校的处理结果马上下来了，你们回去等通知吧。那个。怎么了，老师？昨天不会被开除吧？昨天平时在学校表现还是可以的，这次可能因为某些原因才这样冲动，我会跟学校反映的。但是处理结果还是要听学校的。是，给学校添麻烦了。那我们就先回去了，去吧。算了，别伤心了。这事情已经出了，那还能怎么样？谁家养了孩子不费劲呢？别哭了啊，回头说说天儿。谁又要出轨他呢？也是，这孩子也太不让人省心了。你看。这孩子越来越大了，这不就越来越不懂事了吗？别哭了啊！算了。
春的鸟儿低矮的在天空飞翔，为什么看起来是那么的忧伤，仿佛时光就该这样流淌，看不见头顶金色的阳光，太多懵懂在耳边回响，再也看不透四季的阳光，也不管未来会是什么模样，没有答案就这样流浪。哎，三大爷在外面啊。哎，是啊，小田你回来了，那么长时间你去哪儿了？啊，我在外面工作。哦，这要去哪儿啊？啊，我去看朋友。回头到家坐坐。啊，三大爷我先走了。去吧去吧。快点快点，五娘专业拍手跟你们玩。五娘太可惜了，聚财。明着告诉你，哥们以前参加过麻将比赛，拿过第一名的。来撕了啊，赶紧的吧。跟你说过多少遍，他碰牌你别提前抓牌。这是跟哪儿学的规矩？来来撕了撕了，快点。来来。七娘。哎，看看这是谁回来。原来是昨天。嗯，回来了。你小子胖了。来，你们先玩着。这是我哥们儿昨天啊，我跟他办点事儿。走，我打来。昨天，这回你不会再走了吧？暂时不走。昨天，咱俩可得有七年没有见了。我记得中考结束我们就再没见面。七年变化可真大，我发觉你好像胖了。是啊，每天除了吃喝当然胖了。你们这几年过得怎么样？我过得挺好，天天没事打打麻将，挺自在，挺潇洒的。你们还玩音乐吗？哎，早就不玩了，没那心气儿，累。哎，当时是我先放弃的。你也别往心里去，本身就这不靠谱的事儿，早放弃了早好。对了，左心呢？他现在做什么？啊，你还不知道吧？他现在可美了，他家里正帮他相亲呢。相亲。来来来。还记得咱们当年那首歌吗？那个头怎么起来着？外面的世界很精彩，外面的世界很无奈。妈，这样好点吧？唉，真是不中用了，连累你们。
我呀，还不如早点走呢。妈，你这是说哪里话呀？我们照顾您，那不是应该的吗？妈，你这被子有点薄了，我给你加层薄毯啊。哦，天儿可能回来了，我去看看啊。天儿。小倩，妈，没事，没事。哎呦，他爸，快来扶他进屋。哎呀，哎呦，哎呦，娘，你这是喝了多少啊？这是啊？没喝多少。哎呀，行了，别逞能了。你看，你还大学生呢啊？你喝这么多的酒，把一天学的文化呀都给吐出来了不是？哎呀，慢点。哎呦，这孩子。哎呦，慢点。哎呀，慢点。哎呀，慢点。哎呀，怎么喝这么多呢？来，行，鞋脱掉。哎呦，孩子，哎呀，哎，哎呀，少喝点儿。哎呀，我们先出去吧，让小天睡一觉。哎，姐夫，这样不行啊！这小天虽然回来了，但是总不能老在家待着，这会呆傻的。那还能怎么办呢？要不你托人联系联系，看看呀，能帮他找个什么事儿干。找个事儿干呢，那不是不行。不过，哎，你看，他能干点啥呀？那不管干什么，总比什么都不干好啊！总不能混吃等死啊！你说的没错。哎，行。我来吃饭了。小天儿。赶紧过来吃饭。知道了，妈的饭给妈送过去了。送过去了。哎，昨天让你喂的事怎么样了？啊，问过了。哎，厂长说呀，今天让我带小田去厂里看看。行，等下就给他说。嗯。好吃，小天。小天儿，我和你爸昨天晚上商量了，托人啊，你找个事做。我不去。为什么不去啊？你们找的，我肯定不去。我要自己慢慢找工作。你们就别管了。自己的想法，你能有什么想法？你难道还要一直好吃懒做下去？这件事我自己看着办吧，你们就别管了。好了嘛，别再说了，我心里有数。哎，这孩子。怎么长大了还是不懂事呢？算了算了，吃饭吧啊！都是你无能。哎，这
其实啊，你复读也是为了你好。我只是不想让自己活得太累。哎，你这些年混得怎么样了？还凑合吧，每天吃喝，逼着自己学习。这总裁相差太大了。你别说，你确实胖了。你呢？以后有什么打算？哎，昨天好久不见。哎，这么多年不见，都长胖了。你们玩啊，我先走。我不知道，也许就是这么无所事事的混一混。路是自己选，不怕能改变。老仙，小树。老仙，你怎么才来？我们等你们一半天了。别提了，这一大早啊，就被我妈拉去相亲，我也是好不容易才赶回来。不过昨天，你也太不够意思了，回来也不提前说一声。哎，我也刚到。怎么？哎，相亲相得怎么样了？哎，还能怎么样？咱根本瞧不上人家。我吹你呢吧，那小子叫吹牛吧，这是你瞧不上的地方了。哎，别笑啊，哥，你们也不小，不过这样也好，起码没有人管着我，对不对？你呀、啊，就自求多福吧。咱啊，跳过这个话题，打住打住打住。来，妈，来来来，那个今天说好了，谁输谁请吃饭。没问题，绝对的。看我怎么打你！奶奶，坐着，坐着。嗯、天儿，奶奶老了，中用了。别瞎说，把身体养好就好了。天儿，奶奶活到这份上，啥都看开了。哎，奶奶，我爸妈呢？怎么没看到他们呢？他们出去干活了，还没回来呢。天儿啊，你这么多年在外头，奶奶老想问问你，你在外边有女朋友吗？你啥时候带过来让奶奶看看呢？奶奶，很快就有了。天儿啊，奶奶恐怕不能看到你结婚生子了。奶奶，别瞎说。以后我会和我儿子一起好好孝顺你的。我的天儿啊，你就会宽奶奶的心呐。奶奶，你想吃什么？我给你拿去。不，奶奶啥都不想吃，没有胃口。天儿，你今儿要有空，
就多陪奶奶说说话呗。行。你进来说。倩儿，怎么现在还没睡呀？我看完就睡了。这都快一点了，快去睡吧。什么事啊？这马上就结束了。早点睡。知道了。旺财，旺财，来，旺财吃饭。都该吃中午饭了啊！整天在家就是睡睡，都不能帮爸爸妈妈干点活呀！凳子也不争气，我整天累，这么干图了啥呀？福婷，福婷，咱起床了。啊，我再睡一会儿。哎呀，这都快晌午了还睡，快起来。晚上不早睡，这早上起不来。这么大个人了，一点都不懂事啊。好了，知道了，别烦了。这饭已经做好了，现在不吃，等会儿凉了啊。好了好了，知道了。
学习忙吗？昨天，老师好。好久不见。走吧，咱们去前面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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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走吧，咱们去
这么晚了，会不会又去相亲了？恭喜你，答对了。好吧，牛，来，是挺牛的。老板，夹副碗筷。好嘞。来来来，来来来，吃。嗯，好吃。来。昨天啊，你见到徐欣桐了。他现在在我们以前的学校，还是一名老师。老师，不错。哎，你们见面有没有？哎，思想龌龊。喂，我可什么都没说啊，你就说我思想龌龊。我懒得理你了，喝酒。一天到晚就知道喝酒，无所事事的，天天喝，天天喝。你先回去吧，你要气死我呀！我说你先回去，白养你了，你快回去。这是怎么了？没事儿。肯定有事。怎么了？哎，我的事儿你别管。说啊，什么事啊？说了，我的事儿你别管。哎，哎，小树，你干嘛去？怎么了？他刚才和他爸又在争吵。原来如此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啊，快说啊，你肯定知道。其实啊，这个事儿跟你也有关系。当年你一声不响的离开，咱们那小乐队也解散了。但是小树并没有放弃，他每天发了疯的练习，他爸看不过去，把他鼓给打了。那你也知道小树的人，他呀为此跟他爸闹掰了，到现在每天整天浑浑噩噩的，无所事事。来来来，喝酒喝酒喝酒。稀饭啊。哎，今天的油条炸的多吃点啊。嗯，不错。去啊，休息一下。去哪儿？天儿，这哎，好了好了，甭管他了，吃吧吃吧。不管怎么行，真是跟驴两句。哎呀，这管我啥事啊？这真是的。吃吧吃吧。哎，
妈的身体一天不如一天了，你有时间带她去医院看看吧。嗯，行。唯一的波浪留在哭。快点，你别让他走。哎，你这什么意思啊？哎，知道我这把听的什么牌吗？我不是故意的。我不管你故不故意，我这把听的清一色。你骗我赔钱，快点！打现在都对了，快点！脚步，我爱的女孩离开我说，她嫁给了幸福。痛苦是她临走时送我的礼物。那一次离别让我对爱情从此。今天你怎么突然想起来约我出来爬山？因为今天天气好。傻子。哎，我记得以前你都叫我傻子，现在还叫我傻子，过分了。嗯，那好吧。我记得以前你们好像组过乐队。嗯。那有时间可以唱歌给我听吗？你喜欢听歌吗？嗯。有机会我弹给你听。好。你有心事吗？哎，你看得出来。嗯，跟我说说吧，也许我能成为你的心理医生呢。怎么了？我的事儿你别管。说啊，什么事啊？说了我的事儿你别管。哎，哎，原来是这样。其实我觉得小树根本没有放弃音乐，他只是放弃了他自己。他放弃自己了吗？嗯。有的时候人一定会向一些事情妥协，这样就会放弃一些事情。走吧，今天难得这么轻松。走。这打的真的是，小高，看我的啊！好嘞，你这水平也不怎么样，失误失误失误，我比你打了好多了，啊啊，嗯，怎么样？强，强强强强，继续。哎，昨天你怎么来了？哎，你这拿个吉他做什么？要不要？再玩一次。玩什么呀？小树，你带我们来这里做什么？你把眼睛闭。要不要神秘啊？叫你把眼睛闭。好好好，听你的。哎，噔噔噔，嘿，还在呢？你不是说已经卖了吗？我把它留着，就是做个纪念。你这小子就是嘴硬。还是没放下吧，啊，年轻时候梦想啊，一辈子也放不下。嗯，我把它放在这里吧，是被逼无奈的。都这么多年了，还知道怎么打吗？当然，我给你们整一段。来，来就来。嗯，开始了。
哎呦，走，去水库，走，走。不知道为什么，突然感觉又回到了以前。时间过去那么久了，我们都已经长大了。时间过得真快。说真的，要是我离开，你们怪过我吗？恨过呀。不用那么直接嘛。当时我们说的那么坚持，到最后呢？到最后你却做了逃兵。我们能不恨？哎，现在时间都过去那么久了，也就无所谓了。索性，你呢？我，当然有些不舍，不过也就无所谓了。现在我唯一在意的是我爸妈，他们一心想让我结婚生子，之前不想让他们得逞，现在估计要随了他们心愿喽。没想到啊，隔了这么多年，我们这个乐队竟然还能重新聚在一起，太不容易了。其实，要感谢一个人。谁啊？徐欣桐。你们怎么了？有件事你还不知道？你知道吗？他知道你和林薇薇的事情之后，他跟林薇薇就闹掰了。哎呀！来，来，来，刚，来，刚，刚，刚，来！外面的世界很精彩，外面的世界很无奈，外面的世界滴滴答答滴滴滴滴。走吧，我们去游泳吧。瞎扯，天气这么冷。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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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，有什么冷呢？哎，走！啊，什么？你打算去学校演奏？不是我，是我们。什么？我们？这也太丢人了吧！哎，昨天。你跟我说心里话，你是不是真看上徐欣桐了？我只是想感谢他对我们小山村乐队的复活而已。谁信？我就是想问，你们去还是不去？去啊，兄弟，就是要两肋插刀才行，我们必须去。而且啊，马上去。好兄弟，走，好吧。哎，哪儿去？我还没同意呢。我征求你的意见。嘿，兄弟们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走，走。
没想到你们这个解散多年的山村小乐队还是挺不错的。哎哎哎！别再笑了，再笑下巴都没了。今天啊，谢谢你们了。哎，谢就不必了。今天这顿饭你买单。哎，你买单。行，我买单。来，好，来，喝，喝，别养鱼啊。好嘞。嗯。来，老板，菜上快点啊。快点。嗯，这发生不错。小天，你叫车子。你们先喝。妈，你怎么就这样走了呢？妈。妈怎么走得那么快啊？我们还没有好好孝敬你呢，妈。妈。你奶奶，你还有脸回来啊？你回来干什么呀？啊！整天不在家，在外边晃荡。对不起，是小天不好，你奶奶临死前，他嘴里一直念叨着你。我说好了，我孝敬你，见你一面。奶奶，我和您妈妈到处找你啊，都找不见你。我会改。你现在想起奶奶了啊？奶奶，你回来！你给我滚！你给我滚出去！奶奶，我求你！奶奶。奶奶，对不起，是小铁太任性了，整天游手好闲。奶奶，从今以后我一定会好好找工作。奶奶，奶奶，对不起。老板，上酒。左天，左天，左天，别喝了，别喝了。左天，你没事吧？左天，嗯。你说你一个人喝，你干什么？哎呀，你别喝了！左天，左天别喝，左天，你知道吗？我奶奶没了。我知道，但是生老病死也是常事，你不要这样伤害自己了，好不好？哎呀，你别喝了！左天，别喝了，回家。好，左天，听话。你不知道，我奶奶最疼的就是我。我答应她，很快就和我老婆一起好好的孝顺她。可是再也见不到她了。别这样，左天。别喝了，走吧。你们不知道，没事吧？我想静静。哎，走，左天，左天。快追吧！
青春的鸟儿，低矮的在天空飞翔，为什么看起来是那么的忧伤，仿佛时光就该这样流淌，看不见头顶金色的阳光，太多懵懂在耳边回响，再也看不透四季的阳光，也不管未来会是什么模样，没有答案就这样流浪，黑色的皮衣在风里荒唐，年轻的心有一点受伤，无悔的岁月敢做敢去想，历经坎坷学会把眼泪隐藏，在路边开放，为什么看起来是这么的凄凉，或许成长总会有不一样，总是有伤也会闯进耳旁，心中太多太多的迷茫，再也看不清暗夜的方向，也不管前路会有什么风光，没有于是就这样闯荡，黑色的皮衣在风里荒唐，年轻的心有一点受伤，无悔的岁月敢做敢去想，历经坎坷学会把眼泪隐藏，挥霍了青春挥霍了阳光，才领悟了人生需要珍藏。